中国企业被制裁，已经不能激起民众心里的怒气了，甚至国内有很多老百姓以这些公司能被制裁为荣，因为大家心里都知道，只有威胁到美国技术地位的企业才有这种待遇。被制裁的企业下定决心发展更先进的技术，才能将一切阴谋诡计抛在身后，这未尝不是一次机遇。12月后，又有多家中国公司被列入黑名单，包括大疆、国盾量子，甚至药企等中国企业。但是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个特别奇怪的事儿？咱们老百姓的反应非常的反常，大部分人没有情绪激动，也没有满口大骂，反而是非常理性的在讨论，顶多说一句狗急跳墙。更离谱的是竟然有人直接开起玩笑，比如黑名单就是实力代表，美国官方认证，优等生是中国的骄傲，等等等等。人们毫不吝啬的把这些赞美词都给了这些公司，这还不算太过分了。还有些人直接说被制裁的公司一看就有实力，我们要赶紧买他的股票。你看一边是被针对，一边是疯狂的表扬，两者是相当的分裂。但其实更分裂的还是民众和企业的态度。2年前，华为、中兴等公司遭受同样待遇的时候，我们非常的慌乱，担心企业撑不下去，所以有时候被迫向他们抗议、申诉，甚至是好。但是仅仅几年时间，我们已经少了满腔的愤怒，反而多了份淡定和自信。我们的企业在面对不公平对待的时候，都能够保持自信，回应基本上也保持一致，就是有影响，但是影响不大。看到这边你是不是会有个疑问？难道我们真的已经强大到不受别人约束的地步了吧？答案当然不是了。上了美国黑名单，对企业影响还是非常大的。轻则和商汤科技一样，影响上市融资，对公司的未来产生重大影响；重则和华为一样，直接导致公司主要业务缩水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这次人们的反应却如此反常呢？其实原因只有一个，自贸易战以来，中国制造和科技在与美国的较量中已经取得了初步的胜利，中国民众甚至越来越相信未来的胜利一定会是属于我们的。有些人会说这是阿 Q 精神其实真不是，而是中国制造业自己打下来的自信。为什么中国能赢？为什么科技战中国也一定会赢？今天就从贸易战的本质告诉你。贸易战比拼的是一个国家的综合实力，但是它的基础其实是比拼制造业，不管是科技还是经济，都是建立在制造业的基础之上。可美国自己却将这个根基给搞垮了。中国则吸收了前车之鉴，在制造业3次跃迁中走出自己的道路，而且在每一个跃迁后都变得越来越强大。要理解中国制造业的韧性为什么这么强，就要先详细了解这3次变迁史。第一次变迁是发生在1950年代左右的追英赶美，解决的就是中国从无到有的过程。当时新中国刚刚解放，制造业基础很薄弱，与西方发达国家的差距十分巨大。而且我们面临的外部环境也十分复杂，我们需要发展制造业的同时，也要在国内给大家树立起一股士气，来支撑我们实现制造业的崛起。在那个年代，一个国家的钢铁产量代表国家的重工业水平、军事水平、制造业水平，所以钢铁是反映一个国家整体实力的重要指标。所以我们提出了一个目标，在未来我们要在钢铁产量上赶上并且超过英国和美国。这个目标很多人都不看好，一些悲观的人认为这是不可能实现的。事实上也确实很难。从数据上看当时中美的钢铁产量相差16倍以上，中国用了整整38年才在钢铁产量上超过美国。后来人评价这30多年，有说我们走过了很多弯路的，也有的说为中国积累了深厚的工业基础。他们确实都有，对我们帮助也很大，但还不全面。我们积累的不只是工业基础，更是精神上的财富。在我们一穷二白时就敢定下世界领先的目标，当我们的工业和精神基础越来越踏实的时候，这个目标对我们来说就越来越接近。所以就有了第2次变迁，改革开放，解决的是中国制造由小到大的问题。此时信息技术和其他科技的诞生，钢铁的产量已经不能代表制造业水平了，中国制造整体的落后趋势越来越明显。为了中国经济和制造业的崛起，伟人制定了先富带动后富的开放政策，目标非常明确，就是要打好基础。我们制造业也借此迎来了波澜壮阔的30年。2010年，中国超越美国，成为制造业第1大经济体，我们实现了60年前自己定下的目标。至今为止很多人认为改革开放的成果是让中国人过上富足的生活，这是对的。但是还有一点被很多人忽略，那就是在制造业上的积累已经十分庞大了。纵观人类发展史，任何一个经济和科技强国无一例外都是从无到有，从小到大，再从大到强的过程。把制造业这个家底搞上去了，其他的经济和科技自然而然的就发展上来了。此时中国向制造强国的目标只剩下一个契机，而这个契机就是第3次制造业的变迁——中国制造2025。为什么中国制造2025能在国外引起这么大的轰动呢？因为它要颠覆的是西方构建了上百年的制造业秩序，在制造业上一直存在着一条公开的利益链，
美国产业界将制造业进行拆分和布局，把研发、设计等最核心的环节留在国内，然后将其他的环节部署在海外，构建了全球产业链。这种布局和企图大家都知道，也不是没有人站起来反对。比如上世纪的德国、日本都是代表性国家，虽然他们都失败了，代价也很惨痛，但是美国也知道自己吃独食肯定是不行的，所以就搞了一个阶梯式的利益链。西方的发达国家围绕着美国重新形成了更加牢固的利益链，美国为核心，欧洲为半核心，日韩为中层，其他国家则是底层。这条新的利益链规模更大，也更加牢固。其他国家想要突破它的封锁，面临的不再是美国一个国家，而是一个群体，所以就需要付出更大的努力和决心。几乎没有任何国家有这样的实力，除了那个中国。2015年，中国发布了中国制造2025战略，开头第一句话就定下了基调：制造业是立国之本，兴国之器，强国之基。来，你们觉得这句话有没有道理？有的话扣个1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说进行制造业升级，对我们既是主动也是被动。说被动是因为在发达国家构建的全球产业链中，我们的制造业吃了很大的亏，尤其是在08年金融危机后，中国制造业非常矛盾。一方面经济危机时中国表现得太亮眼了，开足马力，以一己之力解决了全球的通货膨胀问题，让整个世界重新认识到了世界工厂的魅力。这的确让我们很欣慰，我们几十年的努力得到了应有的地位。但另外一方面，由于制造业集中在低端，产能过剩，自己辛苦生产出来的产品只能廉价的卖给发达国家，大而不强的局面让我们吃足了苦头，甚至他们不开心了就不要我们的产品，想要转移制造业，连我们的根基都要掘开。面对这种形势，我们只能被迫改变这种局面，开始思索制造强国的转型战略。但是怎么转型，如何转型，就是我们主动控制的。所以我们在中国制造2025中定下了第一阶段目标，要航空航天、信息技术、新能源、电力装备、海洋工程装备、生物与机械等10大领域进行攻坚，技术实力达到国际先进水平。说白了就是补课，弥补中国与西方国家的差距。按道理来说，中国发布自己的发展计划，这无可厚非，毕竟每个国家都有这样的规划。那么为什么他们会这么敏感呢？因为这份战略的目标实在太宏大了。很多人可能只知道中国制造2025的目标，但是并不知道中国制造2025远不止2025年，它贯穿到2050年，总共分3步走。第一步就是上面说的2025年制造业目标，第二步是在2035年时，中国要引领全球创新能力，并且进入世界制造强国的中间位置。第3步是在2050年左右，构成全球领先的技术体系和产业体系，在各个领域内成为世界制造强国的引领者。而此时正好是新中国诞生100年的时间。纵观世界历史，只用100年的时间，用和平的方式成为世界的领导者，这无疑是一项史无前例的伟大成就。这份战略如果能达成，那么将是祖国100年诞辰最好的礼物。这里我们也提前预祝这份战略能顺利完成。中国工信部在解读中国制造2025时，用了一句非常经典的话：我们错过了2次工业革命，应当吸取历史经验教训，必须主动应对，获得主动权。总结中国制造业的进程，你会发现，现在中国制造业不管是在信心，还是在基础，亦或是在目标上，都已经达到了制高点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还会选择妥协吗？当然不会了。所以我们回头去看贸易战和科技战，就很好理解了。从奥巴马时期，再到董王，再到登哥，贸易战和科技战是2种不同的方式，但是他们的筹码是不断增加的。贸易战是釜底抽薪的战术，打的是我们的制造业，所以他们希望制造业能回流美国，让我们更鸡大乱。而科技战则是贸易战的高层次对决，减少我们制造业向更高端发展的上升渠道，让我们只能生产廉价的商品。但是这2个战役在大家看来却基本都是中国占了优势。制造业不用说中国依然是最强劲的，美国也依然需要大量进口中国的商品。登哥几次邀请中国洽谈，就是希望我们的价格能再降一点。不同于制造业科技战则稍微难了点，但是中国科技企业也是打出了自信。很多人非常奇怪，中国制造业为什么这么能扛，怎么打都能赢。其实并不是中国的实力有多强，而是用贸易战来提升本国的制造业水平，本身就是一个下策。美国几次的制造业回流其实都不成功。早在奥巴马时期，美国就一直在酝酿制造业回流，至今已经持续了3任总统，而且一次比一次动作大，但是他们却为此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2009年，奥总为了争取美国钢铁工人的支持，对中国轮胎征收特别关税，高达35%，目的就是减少进口轮胎，从而保住国内的轮胎业和工人的岗位。次年在这个政策的影响下，中国对美国出口的轮胎减少了40%，为美国保住了1200个岗位。按照数据来看是不是中国受到了很大的影响？但要是换一个角度，你就不会这么想了。要知道，美国为了保住这点就业岗位，付出了多大的代价吧？
答案是每个岗位至少500万元人民币。这不是我在乱说啊，而是真实存在的。美国《纽约时报》就曾经追踪报道过，在美国本土制造轮胎的成本每个都要比中国高25美元，也就是150元左右。这个成本看起来不高，但是美国是一个汽车大国，每年轮胎的消耗量非常大，总计换算下来的成本要多花10亿美元，也就是65亿人民币左右。平摊到1200个人身上，每个岗位的成本超过500万，比实际工资高出25倍。这些额外的成本最终都转嫁到消费者的手上，但这还不是最骚的。最骚的是他们付出了这么大的代价，却没能达到目的。轮胎特保案1年后，美洲贸易委员会报告，美国轮胎工人的岗位还是没有保住，进口轮胎的数量不降反增，因为他们从其他国家购买轮胎替代中国，依然比美国本土还要便宜。到了董完其实也是一样2018年，他对中国增收3000亿美元的关税，但是他希望借此能让制造业回流，保住岗位，提振制造业，所以他还充满自信地说贸易战是好事，很容易赢。这种做法能行吗？当然不行。奥总的轮胎法案以及中国制造业的3次变迁就已经说明一个问题：制造业是需要积累的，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凭空完成的。在他税收清单里有中国洗衣机类目，增加税收后的确帮助美国保住了1800个岗位，但是代价和奥总一样，每个岗位的成本是81万美元，也差不多是500万人民币，而这些成本再次转嫁到了普通消费者身上。根据美国国家经济研究局的一份论文显示，关税导致2018年美国消费者每年损失约168亿美元的收入。其次就是美国自己生产的产品成本也在不断增加，中国产品利润一直很低，几乎没有降价的空间。增加关税后，中国的贸易商也不可能做亏本买卖吧，只能被迫跟着涨价，结果还是苦了美国本土的制造业。他们从中国进口零部件的成本大幅度上升，比如美国的一家耳机制造商 J-Lab Audio， 他们的零部件80%都是从中国进口，然后在美国组装，最后再售卖给美国民众以及其他国家。中国商品涨价后，他们的成本也跟着直线上升，产品竞争力相比其他品牌就没有那么高了。他们的首席执行官气得几次公开抱怨，我们根本找不到供应链来替代中国。类似的事情还不少这些企业要么忍受高价的零部件，要么被迫在国内生产零部件，但无论是哪一个，产品的竞争力下降几乎是肯定的。当然，这一部分的成本只能再次转嫁到消费者身上。你指望资本家来负责损失，那基本上是不可能的。到了登哥这一边通货膨胀一上来，他们就顶不住了。通过对比你会发现中国制造业就像一个扫地僧，在一个地方长期不间断的默默修炼，可以花100年的时间把内功积累到至高境界。而美国制造业更像慕容复，希望通过简单的模仿就达到高手的地步，往往就是体虚不耐受。所以说直接征收关税其实并没有改变美国制造业基础弱的问题，倒不是说中国就会受益，这是一个两败俱伤的结果。但中国的优点是韧性更强，贸易战打到现在，我们的经济反而是不断上升的。再来说说科技竞争方面，科技竞争真的是我们一步一步打出来的自信。中兴那会儿我们其实是很慌张的，很多人都觉得我们经不起折腾。到了打华为和大疆的时候，大家一开始也是没有底气的，但是华为和大疆却用自己的技术积累打出了国人的自信。华为是怎么打都打不倒，后手和备胎一个接一个，大疆是你打我一下我也还你一下，看谁先撑不住。有这俩人在前面扛着，其他的企业就有样学样，每个人都开始打造自己的核心技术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别人打得越厉害，我们就越能把准备做足，因为退无可退，那就不能再退了。科技战的本质是阻碍我们发展核心技术，但是打着打着发现中国企业都去发展高科技了，这不是和美国发起科技战的初衷完全不同吗？如果用一句话来总结我们的反应，就是不是我们没输，是我们再疼再难也不能输。光脚都不怕穿鞋的，现在有了鞋子了，难道还怕同样穿鞋的吗？这也造成了如大家看到的这样，我们的贸易战赢了，它不是真的赢，但是我们迟早会赢。好了，我是熊猫，我们下期见。